大家好，我们继续玩这个，好玩多玩。哟，有3-2，有星盘，我已经有好的预感了，是一个好的兆头。我们只需要活到后面就好了，看一眼看一眼，尊重一下。好了，那就3-2了。6血上线3-2是最理想的哈，几乎就是无损。就是这路线是怎么回事？走这里吧，能够到这个火堆3小怪，然后再看后面要不要打精英还是怎么样的。打老大我们就删2张房。排序也很好哈，不过删2张开。这杂技直接就抓了，哎呦！删2张开，这个就是舒服很多的，但是还是需要发1张输出哦。生存能上来吗？也行吧。抽张打。好。全神有点早了，先拿下注吧。我输出呢？哎呦！我输出呢？不过我这个敲过的中和全程覆盖了，这差1滴啊，不如多出张房呢。算，赏他了几滴血，恐怖，何尝不是一种输出呢？不是我输出呢，这去不了啊，这个精英去不了，我们就选这边逃跑吧。来张隐秘配合一下也好呀，也不说隐秘了，匕首雨我现在也要啊，也得开开心心的拿着。输出呢？这是什么意思啊？攻击药能打这个精英吗？有点想去啊，说实话，但碰到个3柱什么的，我不就爆炸了吗？恐怖上不去。来，哎，还好，能抽3张打击吗？哇，哎，等一下哈。这样我可就不困了。来，嘿，怎么先抽上来了？那就好。哎呀，谢谢你攻击啊，刀5，不用看了，肯定要拿呀。我已经放过2次全神了，希望后面不会不来加费惩罚我。要敲一下，等会儿我再不来排个举重吧，也是一种输出。哎呦，好痛呀！这2张太菜了，再等等。
这这个怎么办呢？恐怖给这个吧。3、4、12，刚好。发张精准呗。你来第3次了是什么意思啊？但是还是拿不了啊。我们这个输出，难道我要抓这个？有点容易死啊，不抓的话。我是真不想拿这个，但是那咋办呢？局，这够不够啊？先把药喝了。这个时候能给张华丽就好了。这个等一会儿吧。哎呦，把刀5抽上来，这样应该就差不多了。好，鱼象变，求求了，求求了，求求了！咦，灵动还不错，另外2张2层了，这些牌就不是特别厉害了，能变一下吗？匕首雨，哎呦，那算了吧。那还是这样吧。就我们这个战斗力，不是我吹的，这个精英见到就死，必须打呀。这个带火先不去了，走这里的商店看看能不能救我一命。先去吧。好痛呀！独门，哎呦，我的全神呢？没全神，我不是很想要。隐秘，买一张是否合理啊？我只有1张杂技棋牌。哎呀，这堆小垃圾看得我头疼。下一个商店在哪？没有下一个商店了，那没什么好说的了。好，这一堆小东西打打这些小怪还可以。你真吓人呢！这能杀吗？似乎不太行哈。
换牌药，先这样吧。敲隐秘，举重。我的中和打错人了呀！我这个能直接杀掉吗？23滴，2点举重，4624。哎，好，好，打他们交药应该不算丢人吧？你们不能不打人吗？跟直接出房也一样。好痛呀！这能不能发点厉害的？哎，这个挺厉害，但我需要一张本能反应。战术大师，好，有希望的曙光了，加油！加油！一滴的话有问题吗？好像问题不大。好，必备。我现在弃牌量不足啊，然后我需要敲。哎呦，刚好能都开出来。这有斩杀能力吗？有的。温柔头子，冰淇淋，全神贯注。有战术了就算了。哇，这个东西真的是看书的神器，不是很强，主要是为了它掉这么多血的话有点危险啊。这里我是要敲牌的。算了，虽然他发的这个零费能力至少不会亏，但是我血掉的多还是有点危险。先把你敲了，必备其实也需要敲。这好，哎，我没点到吗？好，问题不大。哇，我这伤害！我这排序，但应该够了，我感觉。对的，这个卡卡药还是厉害的，肾。
我需要一个什么？魔盒也只能变3张。有个幻杀，我看一眼看一眼。不如4费啊，我感觉似乎不如4费。主要是变出来另外2张没有用啊。都怪我3多排干嘛？我带着5打5防进来，不就可以狠狠享受了吗？只能走左边，前路已定。不会带着巨款包庇吧？哎呦，是谁打人来着？右边这个。打上地鼠了。20加18，好。哎呀，都这个时候了，能不能发点好牌？不是啊？这是在牛逼啊！哎呦，打人呀！7点。哎，刚好。第2张灵动，算了。怎么又是你们呀？我不想打地鼠啦。好痛。好痛呀！这牌靠什么赢呢？我要怎么赢呢？盲人揉面又来了。求你了，别塞牌。好。求你了，别塞牌。好。哇，运气这么好。第2张杂技，先把这2个都要敲。其实有绷带啊，这个也要敲，好多要敲的，怎么办？先把这个敲了吧，怎么样？我觉得合理。哎呦，你是什么意图？哎呦，好打！
你不会还打人吧？0张，就这样吧。真打呀？好，真打，那你就要死喽。杂技必备，杂技吧。还有几个没啦，最后一敲了。小花，我的小花，哎呦！这要人太解压了，这个绷带的声音太美妙了。差多少血啊？对，第2张下注拿。一张当启动呗，一张当运转。其实那些废牌我现在不需要打出去了，不如卡在手上省一省。这个就不打了，这个也可以不打了。但我想把禁夜之灾烧了呀。没事，不知道怎么打的时候就把这个骰子丢一丢，听一听这个最好的白噪音。第3张多了，这快打完了，给我发这个125块，下一个3牌150，买这个破人工，但万一4层来医疗箱了，我就来了再说吧。哎呀，3强化吧，第一回合还是打人吧？不对，打人，那你死吧。然后强化，击晕了。背包也不要了，回血拿着吧。进化，哎呀，谢谢，太给面子了呀！带着晕眩转吧。
烧一张，烧一张吃2张，我在想什么？我怎么这么多费啊？哎呀，忘了出张房。我的无伤懒得 SL 了，就这样吧。到这里就突然看懂了。哎，点错了。启动一下。现在是一个11排无限，非常标准。玻璃刀无限，我说。我需要一张金色公鸡牌啊，就是你。把这个抽牌堆做一做吧。有杂技就可以了。先把所有牌抽上来，然后就可以安心打无限了。这不比那个什么另一个女角色的什么红色蓝色在那转的快吗？我说咱们这个女角色更强。是否有些太大不敬了？敲净化需要敲吗？其实我只要烧3张就好了，但心脏会塞2张。塞2张的情况下，可以敲。举重反正这一点力量对我来说现在也不是那么重要了。看一眼呗，来都来了。也没啥了。如果我1张杂技都没有，这里可以给我补2张，那就简单删1张吧。这个玻璃刀切割精巧刀舞都是有功之臣呀，我怎么能寒了功臣的心呢？能的。哎，有没有抽牌药啊？我都没看。没看的人有难了。坏了，好痛呀！这
好了，不坏了，不坏了。就是咱们这个3费精巧打不了了，靠一个没敲过的隐秘慢慢转吧。吓死我了！这个矛盾鬼抽是真的太吓人了。咱们矛盾就鬼抽了，心脏就商量一下，别鬼抽了呗，还发个这么菜的。怎么启动呢？挺需要寄托的，其实。净化烧1、2、3、4、5，不行，差一点。生存能烧吗？是不是有点不太敬重了？好，如果我这样寄托的话，后面就简单了，但是我没有。这就是问题了。慢慢刮吧。然后我卡组太小了，好难做这个抽牌堆啊。杂技别上来，那不行。这样可以。这里可以看一下能不能开一张寄托，其实。来。哎呀，等一下，太高兴了，打错牌了，忘了现在在五福临门。这会导致现在刚好卡了一张，但是我们还有张后空翻，所以问题不大。就是这伤害有点低啊。最后7点防吧，你重击还是连击啊？我把这个来把虚空洗下去。这56护甲怎么也够了。还是连击，那更没事了。接下来就是这个白噪音环节。还好有张恐怖呀，没这个恐怖我更不敢想。其实我该把隐秘烧了，把那个精巧留着，能稍微快一点。然后起甲的话，我就这样随便丢几次。哇，这白噪音，好。
那这样的话，我们就准备结束了。又是一局刮痧但完胜，对，就这种感觉。好，那也感谢大家的收看，希望大家看得开心，吃得香，睡得香。嘿嘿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